蓝男绿女情缠三年，爱在车上做这些事。许淑华44岁，和戴西钦51岁，虽然一绿一蓝，但因选区相同，年纪差不多而走得近，两人也是政治圈中少有的型男美女。三年前两人首度爆发绯闻，许淑华在 KTV 欢唱完后坐上戴西钦驾驶的休旅车，被媒体拍到停红灯时两颗人头剪影交叠，上演四唇交叠，直到绿灯亮起才肯分开。接住戴西钦将车开往许淑华住处附近后，在路边停靠，继续在车上约会谈情。许淑华还一度把头紧靠戴西钦右肩。前年六月，始终否认绯闻的许淑华又被拍到多次在深夜去医院看戴西钦的病。等到他出院后，两人又各自将坐车开往韩舍爱美酒店地下室停车超过10小时，疑似不约而同的在同地过夜。